针对田寮里非灌区一案的问题，日前县议员陈昭宇会同云林农田水利会以及立法委员罗美玲前往会勘，并向农民说明目前的进度。而先前规划的设施卡到水权问题，且经费所需庞大，因此需要厘清水权问题才能够进行下一步。而在相关单位重新规划后，目前该以取浮流水的方式来进行。当时我们规划是要用凿井的方式，但是呢，地形是讲这这吼可能水源较不足，是不是会使阁用替代方案？所以呢，经过阮大家同事以及地方呢，甲我来甲咱的水资源局来联络了后呢，同意哦来咱这里排水这个一个出水口哈用取浮流水的方式来取水，这样呢人工水呢它是属于激流量的一个排水哈，那水源呢蛮充足的，那我们就在这边呢用所谓的取浮流水的方式。而目前规划取浮流水外，也会设置两个蓄水池，并采中立式的方式来让非灌区的农民能够有水可以灌溉。咱设备的哈主要是除了讲取浮流水有两个这个蓄水池哈，有两粒，总共200吨哈，这呢用采重力式的方式呢来提供给我们这个灰灌区的这个地方呢来灌溉总共这个干啦，这个看这个 HDB 管哈管线就有4000多公尺哈希望讲咱这边的设立了后呢，用很充分的一个水资源呢，来提供给我们在地的哈来灌溉。所以这边呢，如果我都设立了后呢，当然可以减少咱农民地主的负担哈。县议员陈昭宇相当感谢云林农田水利会以及罗委员的用心，也希望中央单位能够重视并协助处理地方用水问题。云林农田水利会安国会长啊，甲咱立法委员咱的罗委员吼的团队啊，大家共同努力之下，已经开第五届的筹备会，今日都来定案取水的方式就是用咱的浮流水咱都无必要来正正，那正正吼拢总爱开1400几万，咱即卖。点都好了后，利用这重力的一个落差这样980万的经费，所以都要特别拜托咱罗美玲委员伫中央甲咱农委会来争取，希望大家看较远咧中央不要再在台北看天下，要以我们实际上的青农他的真正的一个需求帮忙到他们。希望在会勘过后，中央单位能够协助地方解决用水问题，让在灌区外的农民有水可用。记者邱平义积极采访报道。